静，你在干嘛？等彩蛋吗？你今天不是过生日吗？看什么电影啊？耶！怎么一个人在看电影呢？怎么的？生日不过了吗？哎呀，好想陪你过生日哦，可惜我也没空。最近我也过生日，但是我有好多的朋友陪我一起过。哈哈哈哈哈！呜呼！棒棒棒！棒棒棒！不不不！你们有，你们有！呜呼呼！哎，张静啊，肚子饿不饿？想不想吃？想不想吃火锅？我知道你一定想，想得美。我对我的梦有种迷恋，大于痛苦，大于这世界，就像只有一颗心的夜，它的闪耀，它的孤单，不用被看见。谁又能生来拥有一切，一无所有，不是命中注定的预言。所以我要自由的明天，也许灿烂，也许平淡，我不会改变，选择孤独。生日快乐！希望小刘十八岁能够越来越帅。哥哥，我一直听你的。希望你越来越瘦。坚持你的梦想。祝你越来越好。快乐！祝我们的好朋友刘展进919生日快乐！
嗨，有氧静，我是袁生杰，好久不见。上一次见面应该还是在大胃王的节目。短短的时间你已经出道，然后成为一个优秀的歌手了，在这里要恭喜恭喜。然后杰哥呢要祝你生日快乐，然后开开心心，然后越来越帅，最重要的是能够有更多好的音乐好的专辑送给歌迷朋友们，然后我也等着你的新歌。生日快乐。哈喽大家好，我是魏大勋。我是魏孝林。在这里呢，我们祝有长静生日快乐，身体健康，天天向上，万事如意。祝长静生日快乐，加油，长静，长静生日快乐。因为你是吃可爱长大的，然后每次跟你在一起都特别的开心，然后姐姐在这里祝你每一岁都顺顺利利，继续做自己喜欢的音乐，出更多好听的歌，我会永远做你的粉丝，姐姐粉，妈妈粉，就是我，生日快乐。 Hello 小游，佩佩今天在这里要祝你 Happy Birthday 生日快乐，希望游老师你以后在你的音乐道路上越走越顺，发出越来越多好听的单曲，我一定会听哦，比心。Hello 大家好，我们是快乐家族，在这里呢要祝我们的好朋友游长静919生日快乐，越来越帅气，发展顺利，越来越少，越来越吃的越来越多，越来越胖胖的，出更多的好歌给我们听。Happy birthday to you. I really hope that you're having an amazing day, and I wish you that all your dreams will come true, because I know that you're working hard for them every single day. I cannot wait to see you again. Bye. Hello, 小游，祝你生日快乐。突然又到了你的生日了，我感觉我们第一次一起上告别气球的时候就好像昨天一样。虽然我们现在不常能够见到面，但是只要你有来上海，我就会找到你的，好不好？因为你永远都是我的 best friend。 嗨大家好，我是邱志杰，在这个特别日期呢要祝我们的游长静同学生日快乐，希望你在今年新的一年呢可以开开心心，可以事业顺利，然后找到内心的自己，加油，生日快乐，祝你帅气健康的瘦下来，成为大家的小可爱，有长进，你最乖，跟我一起快乐起来。Hello， 有长进同学，祝你青春常驻，青春长久。然后在新的一年呢，继续唱歌越来越好听，越来越劲爆，然后越来越帅，越来越可爱。Hello， 长进，我是文英，在这里要祝你生日快乐，希望你未来歌唱的路一切非常的顺遂，记得唱歌要开心。 Happy birthday。 哎呀，你刚刚搞谁吗？好少人，好多人。然后谢谢每一个老师，谢谢大家的辛苦，过来。